再把焦点转到国际，墨西哥东部一个小镇发生天然气管道爆炸事故，造成至少19人受伤。伤者当中主要是墨西哥国家石油公司员工，他们当时正在维修发生泄漏的管道。突发的爆炸事故导致他们蒙受1级和2级烧伤，伤者已经送往医院治疗，暂时没有生命危险。至于爆炸原因还在调查中。路透社的报道指出，发生爆炸后，当局疏散了附近大约90个居民，同时安排工作人员进行维修。